经常吹空调、说话比较多的朋友，以后看到这种植物，不妨认识一下，它可是喉咙的好朋友。薄荷又名土薄荷人丹草，叶片通常呈长圆状披针形，先端锐尖，其有清新的香气。它是大自然赐给我们老百姓的珍贵礼物。我们分享一个老方子，现在学还来得及，学会后不求人。村里部分有经验的老先生就很喜欢收集这种植物，把采挖回来的薄荷10克先清洗干净，剪成段后把它倒入砂锅，加上紫苏叶干平5克，把紫苏叶剪成小段，以致激发出它的成分。清洗干净后，然后放入砂锅中，放入带皮老姜2块，陈皮5克。能遇见看到这条视频的你，我们很感恩你的一个点赞，对我们而言就是最大的认可和鼓励。煮上20分钟后，颜色琥珀晶莹剔透。它的主要作用是化痰止咳、润肺利咽，有助于缓解日咳、夜咳等。看似简单的搭配，却是老长辈经验和智慧的结晶，我们要收藏保留好。注意事项我就放在评论区里。